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仔日要介绍给大家这首歌一定大家真侪拢听过哈。这是江蕙小姐演唱的《炮仔声》。这首歌真侪人伫结婚的喜宴上面来个演唱，来个演奏。这是一首呢出嫁的新嫁娘写给爸爸的心声啦侧颜呢看爸爸心疼他要出嫁了红红的蜡烛雪白新娘衫，梦境变做真正，楚楚的双手听阮到这大，爱幸福的红毯送阮来行，欢喜的眼神参着肃穆的背影，毋甘藏伫叮铃背下骹，袂当搁定定踮伫身边来陪伴，是缀咧心头上重的牵挂。这是新嫁娘侧眼看自己抚养自己长大的老爸爸这个心疼女儿要出嫁这个新嫁娘的心境这首歌呢真好听歌词写的也很有深度很有意义岳云个人很喜欢这个星期天呢我的侄子呢阿优要跟他的好朋友阿关也是要结婚碍于这个疫情大家各位好朋友、同学、亲朋好友，可能没办法到现场来给你们祝福，但是相信我们真的给你们献上我们最深最深的祝福，也用这首歌来一起祝福你们我们就赶快来唱这首歌。第一个音呢是嗦嗦嗦嗦，节奏是1分钟88下了2、3、4、1、2、3，嗦哆哆哆哆，瑞咪西西西，嗦啦瑞西啦嗦2，再一次来，嗦哆哆哆哆，瑞咪西西西，嗦啦瑞西啦嗦2、3。我们常常听老师这么说唱歌只是说话的延续，对没有错红红的蜡烛来，我拄则读安怎红红的蜡烛唱的时呢，红红的蜡烛安尼就对对不所以呢，为什么我们常常说江蕙的歌不好唱转音多、滑音多，那是因为我们不像江蕙小姐这样把每一个字都读得很完整我们用读的来红红的蜡烛来唱，红红的蜡烛哪里有转音多你觉得昂有滑音那是因为我们念的时候就要读昂昂，唱是不是也要唱昂昂？所以如果你没有唱昂昂的蜡烛那就是那你唱的是昂昂的蜡烛，那就是你很棒你有像江蕙小姐一样把这个字读完整我们再读一次，再唱一次来，昂昂的蜡烛就对了要把字给它读完这样子才有完整嘛来，不管是字首就是字的前面，这个是呵，对不对？昂昂昂昂昂昂蜡烛烛好，后面是那个对，我们都要把它读完，然后那个念完来，昂昂的蜡烛，雪白新娘衫。白我也有加一点装饰音，雪白新娘衫，梦境变做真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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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有加装饰音在这里梦境变做真正2、3，嗦发瑞瑞瑞，西嗦咪嗦咪咪，嗦发嗦发瑞瑞瑞，西嗦咪嗦咪咪，有时候一个也袂着嗦啦，嗦发瑞瑞瑞，西嗦咪嗦咪咪，楚楚的双手听阮到这大
加啊，这里就有装饰音，后面还有个啊，加大粗粗的双手，听阮到这大，哆啦哆啦嗦啦哆发咪瑞哆哆瑞，来，哆啦哆啦嗦啦哆发咪瑞哆哆瑞，3、4。幸福啊，福要福几下，福4下，红毯送阮来行哈。哆啦哆啦嗦啦哆发咪瑞哆哆瑞，幸福红毯送阮来行，阮来啊，阮2个音，来2个音，阮来行来，哎，后面有一哦，它是唱哆，然后后面收尾音是一啊，这个来打得不好，应该要打过来一点点哈。1、2、3。幸福红毯送阮来行，来，我们从这里走来。粗粗的双手，听阮到这大，幸福红毯送阮来行。到这里就会觉得气不够，对不对？因为我这里幸福换气换的不够啊，所以有时候呢，因为这个歌词很多，你会来不及换气，所以一定要把它唱熟。你唱得很熟呢，才能够抓到时间，掌握好换气的时间。啰啰粗粗的双手，听阮到这大，幸福红毯送阮来行。这次呢，我这边跟这边都有恰到好处的有换到气，所以呢，唱这边就会够哦。所以就是这个要注意的地方哈。来，我们接下去来，咪嗦嗦啦嗦。咪瑞瑞哆啦嗦啦，咪嗦嗦啦嗦，咪瑞哆啦嗦啦，欢喜的眼神啊，欢喜的眼神，参着寂寞的背影，哆啦要装饰音哈，背的影参是闭口音，请注意呢。欢喜的眼神，参着寂寞的背影，瑞咪瑞哆啦哆哆啦瑞，瑞咪瑞哆啦哆哆啦瑞，2、3停，不敢唱的叮咛话卡。这里也是，如果呢你换气不够啊，这个卡就会唱不完哈，所以一定要大吸一口气哈。来，甘2个都是闭口音，请注意的。不敢唱的叮咛话卡，话叮咛啊，这都是装饰音，请注意啊。来，就是我们常常说的，这是江蕙老师的装饰音、滑音、转音啊，其实就是我们刚刚讲的，要把字念完整哈。叮咛啊，所以我加了喂啊喂，其实也有 a 哈，喂卡，来从这里来，不敢唱的叮咛喂卡，咪嗦嗦啦嗦，咪瑞哆哆啦嗦啦。咪嗦嗦啦嗦，咪瑞哆哆啦嗦啦，袂当搁定定，你搁定定，袂当搁定定，踮伫身边来陪伴，来陪伴啦，袂当搁定定，踮伫身边来陪伴啊啦，所以我们在这里加了装饰音哦。来，再来，袂当搁定定，踮伫身边来陪伴。来，啦瑞咪瑞哆啦啦哆瑞哆哆，啦瑞咪瑞哆啦啦哆瑞哆哆。是伫咧心头上重的牵挂啊，这里还有拖半音拉长半音。是伫咧心头上重的牵挂，
我一摆来 once more。哎，对不起，打嗝啊。哦，我一唱歌呢就想打嗝呢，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我的这个胆囊有结石这个消化不好的原因啊，不好意思在这里跟大家分享一下所以你常常听到我会打嗝，很抱歉那是生理需求不是我故意的啦。1、2、3。是伫咧心头上重的牵挂，是伫咧心头上重的牵挂。建议大家呢，虽然讲爱换气，无换气袂使啦，气不够，但是一次一定要换足够无你有时后面长拍你会唱不完来，我们唱到这边呢是伫咧心头上重的牵挂，安尼主歌就唱完了后边跑声这都副歌啦来，我们把主歌连起来唱来，1、2、3。红红的蜡烛，雪白新娘衫，梦境变做真正。粗粗的双手抓阮到这大，幸福红毯送阮来行。欢喜的眼神掺着束缚的背影，不敢藏伫定灵话的脚，袂当搁定踮伫身边来陪伴，是伫咧心头上重的牵挂。到这边呢，主歌就唱完了主歌呢有第二段，来我们来把第二段一起也唱一下，要不然等一下你看这个谱呢有2页，等一下要一直换页不方便了来，我们先把第2行预习一下了来跟大家报告，头前自己呢行就学走路了那歌词旋律节奏都一样，只是歌词不一样啦。然后我们来唱一遍来，1、2、3。乌囝叫阿爸，乌唱囡仔歌，情景敢若昨日啦。搁一摆来，乌囝叫阿爸，乌唱囡仔歌，情景敢若昨日啦。继续来，落落的心影，听阮到这大，爱惜的相片扎着一大塔。来，落落的心影，听阮若是命来，落落的心影，落落的这个有一拍啦心较短心影。听阮若是命落落的心影不对，我刚刚唱错了，落这个才要长才对了，落落的心影，听阮若是命，爱惜的相片扎着一大塔。3、4，原谅查某囝，敢阮友好到一半，做人牵手人生要来行。搁一摆来，原谅查某囝，敢阮友好到一半，做人牵手人生要来行。做人的牵手人生要来行。来，同学，感恩是闭口音一半是促音来，我们接下去来，1、2、3、4。上烦恼阿爸，寂寞不敢讲出声，上烦恼阿爸，寂寞不敢讲出声。讲出较紧的啦上烦恼阿爸，寂寞不敢讲出声。思念阮的歌，阮随时随时这个呢相当这相当是啦是 OK 随时都这里要加个装饰音这个拉到后面加个装饰音来，我们唱这里。思念阮的歌，阮随时回来听。来，我们从这里这一次再来一次来。上烦恼阿爸，
寂寞不敢讲出声，思念阮的歌，阮随时回来听。哎，唱到这里呢，因为时间的缘故呢，我们就充当为上一集啊，下一集我们下次再会，拜拜。